这大海兔你们谁见过？今天可算让我掏上来。晚上回家蘸酱吃，这嘎新鲜。哎呀，没食欲了，裤子蹦蹦蹦。完了，这又得随礼去了。快快拉过起来，不用你随礼，我这八字硬的呢，你总让我搁前面拽着。快点的，快点的，五哥。咋的？把我当老黄牛使了？你这血让我都上不来气儿了。汤哥，上边子去。看我的，汤哥，一步两步三步，就是汤哥走。你这小子那袜子肯定有事儿。你这臭小子还埋汰我袜子，我穿鞋给你搂一回。你这要是在车界，都得200万起步的悬挂。你行了，天都让你整雾霾了。你这怎么电锯装柴油机上了？哎，哦，太沉了，光头强指定拿不动。你手艺人啊，他就是聪明，牛顿定理，你看用的淋漓尽致。你大爷不用这么麻烦，你站着吐个吐吧，一样准。你这得憋多大劲呢、能把沙堆都吃倒。你可别胡咧咧啊，我在这坐着看玩意儿呢，你看我身后。这么事儿。